教室里的小猪，这一只是世界上最孤单的小猪来的，它一个同伴都没有，自己一个孤零零地住在山坡上面的猪圈那里，而山坡下面就是一间可爱的学校。小猪每日都望住啲小朋友喺学校嘅操场嗰度上滑梯玩游戏，佢仲闻到大焗炉里面飘出嚟嘅蛋糕香味噶。小猪又会听到好多小脚板喺操场嗰度跑嚟跑去嘅咚咚声。有一日，小猪觉得唔可以再咁样落去啦，于是佢就开始挖泥土。掘掘掘，挖挖挖，眨下眼啫，小猪就离开咗猪圈啦。佢都嚟唔切惊，肥脚已经飞跑起上嚟啦。终于，小猪都跑到嚟学校嘅门口啦。这个时候，操场嗰度有一个头发好似蜜糖颜色的小女孩走过嚟，佢问小猪做乜嘢啊？然之后佢就静静鸡咁打开咗道门，然之后示意叫小猪安静啊。小猪见到道木栏打开咗，于是就嗱嗱声咁走咗入嚟操场啦。细细个嘅小朋友都同小猪一样，唔识讲嘢，不过照样可以一齐玩嘅。咁小猪都想加入嚟一齐玩，又有咩唔可以呢？梗系可以啦，但系猪系唔准入学校噶，咁点算好呢？冇几耐，有一班嘅小朋友都发现到小猪啦。他们围了过来，蜜糖女孩她想到个办法啊，她就跟小朋友说，哎，你将件冷衫除低下来啊，你可不可以除低了一条棉裤给小猪穿啊？还有你啊，麻烦你将条颈巾除低下来帮小猪戴起它啊。小猪她还得到一顶帽添啊。我哋入去啦，入去啦！啲小朋友包围住小猪，特登将佢藏喺中间，然之后扮到好似咩事都冇咁样，故意吹起口哨。但系高老师就企喺课室门口咋，一眼佢就会发现到小猪噶啦。跟住，哎呀！蜜糖女孩在这个时候跌了落地啊，还大声地喊起上来添。高老师就即刻跑过来扶起她了。小猪这样咪可以趁机会走入去课室里面咯。天啊，她真是趁这个机会走了入课室那里啊。现在够钟上堂啦。啲小朋友围成一个圈开始唱歌。一开始小猪佢唔系几识唱噶，不过佢仍然咕噜咕噜咁努力一齐唱。跟住啲小朋友就越唱越大声，擘大喉咙喺度大叫大嚷，课室里面嘈成咁，咁样老师就唔会听到有猪喺度叫啦。到了游戏时间，小猪和大家一起玩抛圈圈，又玩捐隧道。捐隧道就是给小朋友在他的肚灯下面捐过去的。小猪的肚好痕啊，他咔咔这样笑，笑到连鼻涕波都飞出来了。到了午餐时间了，但是小猪佢应该坐在哪里好啊？蜜糖女孩就说小猪可以坐在佢旁边，因为原本坐在佢隔离那位同学病了，今日没有翻学。
小猪觉得那位个名叫做同学的小朋友没得翻学，真是好可怜啊。不过小猪都是忍不住好开心、哦、他坐在蜜糖女孩旁边同大家一起吃饭，真是太美好了。但是为了掩护小猪，隔离那张台就不是那么美好了。小朋友一是就将食物连埋个碟一起跌了落地，一是就倒泻牛奶。老师就在那边张台那里忙个不停，就说了，哎呀你们今天到底发生什么事啊，怎么这样的这个是秘密，不可以讲出来的。午饭之后是午睡时间啊，小朋友自己将床垫搬出来铺好。小猪啊，你睡这里啊。啊哈，本来应该睡在这里那位叫做同学的小朋友，他今日没回我啱晒了。小猪他好开心啊，他的肚吃到好饱好饱，身边还有这么多好朋友添。小猪佢挨住蜜糖女孩，开开心心咁瞓着咗啦。午睡完咗之后，蜜糖女孩就叫醒小猪啦。喂，够钟起身噶啦，我哋要去洗面啦。蜜糖女孩就带咗小猪入去洗手间嗰度，教佢洗面。但系小猪唔想洗面啊。清凉的水流出来，小猪即刻觉得好口渴了，哩哩哇啦噼里啪啦，小猪整到啲水花泼晒出来，搞到成身的衫裤都湿晒了。高老师见到之后就话了，天啊，小朋友你污糟到好像猪仔一样咁嘅，嗱嗱声将啲湿嘅衫裤除低佢先啦，唔系就会冻亲㗎啦。弊啦弊啦弊啦，高老师嚟啦。啲小朋友忍唔住眯埋眼啦，佢哋都唔敢想象跟住落嚟会发生啲咩事啦。高老师除低咗小猪嘅湿衫湿裤，又除咗佢顶帽，终于都发现，吓咩事啊？学校里面竟然有只猪仔喺课室嗰度嘅！老师要将小猪赶出去啊！但系啲小朋友就想小猪可以留低、啊，告老师两只手扯住小猪两只耳仔。啲小朋友就一个接一个咁拉住小猪嘅尾巴，小猪嘅尾巴俾啲小朋友拉到好长好长啊！高老师同班小朋友好似拔河一样，嘻呀嘻呀，搏命系咁拉，但系啲小朋友太细个啦，佢哋始终都唔够高老师咁大力。最后小猪终于都要离开学校了，小朋友全部都好不舍得小猪啊，再见啊再见啊再见啊，他们将只手仔伸出去操场的木栏外面，向着小猪不停地挥手说再见，直到高老师说了好多好多次说要回课室了，他们仲同小猪讲拜拜讲咗好耐呀。小猪喺操场外面都咕噜咕噜咁讲，佢喺学校呢度度过咗好美好嘅时光啊，佢会挂住大家㗎。可惜嘅係大家都听唔明小猪讲嘅说话。再见啦学校，再见啦小朋友，再见啦美好的时光。之后小猪又变返做这个世界上最孤单的小猪啦。他成日都会想起学校，但是他实在不愿意再想了。
小猪攞个 pat pat 向住学校，因为睇唔到嘅话，就可以扮到根本学校系唔存在噶啦。但系小朋友行路嘅咚咚声、开心嘅笑声，仍然一下一下咁钻入佢嘅耳仔里面噶。嗯，有啲脚步声越嚟越近、哦。咦，点解嘅？佢哋向住呢边走过嚟、哦。十一个小猪鼻跟住两个大猪鼻嚟咗、哦。啲小朋友个个都拎住五颜六色嘅小水桶，清凉嘅水喺个水桶里面一路行一路啷下啷下。之后高老师同班小朋友就入咗去猪圈嗰度啦。高老师好温柔咁摸住小猪，然之后向小猪道歉。佢话佢唔系唔鍾意小猪啊，只系啱啱开始嘅时候佢有啲惊啫，因为太突然啦。嗯，小猪都会惊噶，例如话佢最惊就系孤单噶啦。个老师话小猪唔可以入课室噶。但是课室可以搬出来的嘛，这里有动物，有花草，还有这么多可以学的东西。不过学习的东西都是迟些先讲啦，现在小猪只是想玩啫，跟很多很多小朋友一起玩个痛快呀。